大家好，我是何医生，关注何医生健康不挂科。你是不是一咳嗽就急着吃止咳药呢？白天忍一忍，晚上躺下来喉咙就开始痒，一咳就停不下来，翻来覆去怎么也睡不着，吃了各种的消炎药、止咳糖浆，痰还是堵在喉咙里面，咳不出也咽不下去。那今天这一条视频何医生就告诉你一个可能颠覆你认知的观点：咳嗽不要急着止，厨房里面有一个神仙果，用对了能够把老痰从根上清出去。那接下来呢，何医生就从3个方面把咳嗽跟罗汉果这件事情彻底给你讲清楚。那首先第一个方面，我们先来说一说为什么你咳嗽总不好，越止越咳呢？很多人对这个咳嗽其实有一个误解，觉得这个咳嗽就是病得赶紧止住。但其实咳嗽是身体的一种自我保护机制。当你的呼吸道里面有痰、有病原体、有异物我们身体需要通过咳嗽把这些垃圾给排出去。那你强行的吃强力镇咳药，相当于把这个排垃圾的通道给堵死了，有害的物质在肺里面，反而呢容易引发更加严重的问题，比如说肺炎。所以咳嗽不是病，它只是一个症状。真正的一个问题不是咳本身，而是为什么咳。那是外感风寒，还是外感风热，还是脾虚生痰那如果不分类型乱用药，这才是最要命的。好，第二个方面，我们从中医的角度来扒一扒这个咳嗽的病根到底在哪里。中医认为咳嗽是肺气上逆的表现。正常情况下呢，这个肺气它是往下走的，叫做肃降。当这个外邪侵犯的时候，或者说肺里面痰太多的时候，肺气降不下去，就只能往上冲。于是呢，你就开始咳嗽了。那咳嗽呢，大致分为2类第一类呢就是实咳也就是说比如说外感风寒的感冒受凉了或者说风热犯肺了，这个外邪堵住了肺。那另外一类呢是虚咳，最典型的那就是脾虚生痰。中医有一句话叫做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储痰之器。如果是你脾虚了，体内的痰湿就会源源不断的产生然后堆积在肺里面。这个时候肺就被痰给堵住了，只能通过咳嗽来去清理。那这一类型的咳嗽呢，你光治肺没有用，必须健脾化痰。好，第3个方面也是最重要的，我们该怎么去对症的用这个罗汉果呢？给你3个黄金搭配，一个比一个管用。那罗汉果被称之为神仙果，性凉味甘，能够清热润肺、化痰止咳，但是不同的症状搭配完全不一样。那第一种呢，就是如果是你是这个热咳、痰热的这种咳嗽，这个咳声比较重浊，痰比较多，而且呢是黄粘稠的，然后胸口发闷，觉得有东西堵住一样这属于痰热壅肺。用罗汉果半个，加上陈皮3到5克，一起煮水10分钟当茶喝。罗汉果能够清热化痰，陈皮能够燥湿行气，能够把堵在肺里面的粘痰化开推出去。那以前何医生也跟大家强调过，就是陈皮是化痰的药，那这一个组合可以双管齐下。那第二种呢，就是如果你是风热咳嗽，感冒初期又怕冷又发热喉咙痛干痒，咳出来的痰不多或者说带一点黄，那这属于外寒内热。用罗汉果半个，加上生姜3片，煮水15分钟。生姜能够发散风寒，能够发汗解表。那罗汉果呢，清内热，一寒一热搭配在一起，把表邪跟里热一起解决。那第3种就是如果是你是燥咳、干咳无痰的，或者说痰很少很黏的，
那这种情况下，喉咙还很干，鼻子也干，甚至声音比较嘶哑，这属于燥邪伤肺。用罗汉果半个，加上甜杏仁10克，煮水20分钟，可以加一点点冰糖。那罗汉果呢，润肺；杏仁呢，降气止咳，给这个肺补水，让这个肺回到这种通畅的一种状态。好，最后呢，有2个禁忌一定要记牢。那第一个，如果是你平时容易拉肚子的、脾胃虚寒的，罗汉果因为它是性凉，喝了可能会加重腹泻，所以不合适。那第二种就是单纯的风寒咳嗽初期，咳的是清晰的白痰，然后怕冷，然后这个流鼻涕也是这种清晰的白色透明的，这个时候不能用罗汉果，因为凉性会把这个寒气闭在体内。那另外呢，就是以前也跟大家讲过养肺的5大铁律。那第一个呢，就是肠道通畅是能够帮助止咳的。那第二个就是凌晨3到5点莫名的醒来，可以按揉一下尺泽穴。那经常吃一些山药、茯苓这些健脾化痰的这些食疗方也是可以的。那白萝卜、雪梨、银耳是润肺的3宝。那晚上的11点前要睡觉是最大的补药。那总结一下，咳嗽不要着急着止分清楚类型再用罗汉果。痰热的可以配一点陈皮，风热的配上生姜，燥咳的配上杏仁，用对了老痰清干净，咳嗽自然好。那觉得这一条视频对你有帮助，不要忘了点赞转发给那个咳嗽总不好的朋友。关注我，带你了解更多实用的健康知识。关注黑生健康不挂科，我们下期再见。